今天我们开始准备弄这个宝坎呢，现在先把它挖平，等一会儿用刚才这个大石头给它骑上去。这个下面全部都是这种好硬好硬的石头，然后等一会儿就用这种大石头来砌宝坎，它的尺寸是2米×60厘米×60厘米的，本来说是用混凝土做的，那个施工的时候混凝土没有这种保险，这种石头放上去的话可以说是纹丝不动，并且还经济实惠，比混凝土的价格更加低。这个小家伙啊，最喜欢来凑热闹了，他要来看挖机，挖挖是不是？兴奋得不得了哦。我们的基础下面就全部都是这种硬石头，当时设计公司说的是像我们这种硬石头的话，基础直接做条形基础都可以，然后后来我跟他说我们这边地震比较多嘛，做的是那个桩基础，也就是城台的，现在就相当于啊，我们的房子就全部从这个整的石头上面修起来的。今天是我们自己最后一天的，就是我们自己把这个宝坎垒好，后面的就交给施工方来做了。现在的话时代真的进步了，用这个挖机打石头好快好快，以前我们修那个房子的时候都是我爷爷请的人工打的，一天都打不了几块。那边的话师傅在干活啊，我还是早点回来把这个饭煮起。昨天晚上提前卤好的猪耳朵、牛肚这些切一个来凉拌。哦哟，这个刀不是很快了，该磨了。来上一点白糖、鸡精、花椒面、香油、藤椒油、毛毛醋、生抽酱油，最后的话来几瓢红油，这样拌出来就好吃的很了。这个其实相当于废片了哈，牛肚、猪肚、牛肉，还有猪舌，还有猪耳朵都有。再来煮一个羊肉汤哈，羊肉的话是我昨天晚上提前把它煮熟的，这样子剔下来就很方便。用萝卜来煮羊肉汤，再来切几个咱们四川特色的这种黄心皮蛋，每一个都是溏心的哈，等一会儿就用这个皮蛋来拌这二根吃，绝对的深爱意的不得了。这个皮蛋可以剥了扣扣之后直接吃都行，地地道道的四川新鲜的鸭蛋包的，这个皮蛋和折耳根一起拌，滋滋入味，装好盘就可以吃了。等一会儿，今天上午没有弄多少一点哈，这个挖机的破碎锤又出了一点问题，去拉一个来换了，只有下午再来弄了，师傅也已经走了，我们就回去自己把饭煮着吃了就是了。开饭了，开饭了哈，这里还炖了一个腊猪肘汤锅，再搭配刚才那个凉菜差不多了，羊肉汤都不煮了。你们看这个小家伙有多调皮，他直接给你站起来干。没有，那个吃没有哦。我是没有吃早饭的，就吃了一个面包。我也不吃早饭。一个沙琪玛。我吃一个苹果。你们一顿顿吃死，吃死个臭臭。我也不觉得。然后今天的早饭又比较，今天的午饭又比较早一点，比平时。对，这个小家伙看到橘子就摇头。那宝坎弄好了，然后下一步是怎么做什么呀？宝坎弄好之后，下一步我们得拿到图纸，去政府备案，就可以开工了。图纸和施工单位的资质备案之后，就可以开工了。备案要拿一个好像一个施工，类似于一个施工许可的东西，拿到之后就可以开工了。